把你的身体想象成一座有着精密调度系统的城市，这座城市的正常运转不只靠能量，更靠时间。什么时候开工，什么时候收市，什么时候启动夜班清洁，什么时候让主干道休息，都有一套内置的时刻表在掌管。这个时刻表不是你意识层面能控制的，它刻在你每一个细胞的基因里，靠光线、温度、进食时间和活动节律来校准。科学家叫它昼夜节律，也就是生物钟。这座城市的总调度室在你大脑深处一个叫做视交叉上核的区域，大小不过几毫米，但它统管着全身将近370亿个细胞各自的时间程序。每一个细胞，肝细胞、心肌细胞、胰岛细胞、免疫细胞都有自己的生物钟基因在运转，每隔大约24小时完成一次循环。这些细胞时钟需要和总调度室保持同步，而总调度室需要外界的光信号来校准自己。整个系统精密、协调、高效，但也极度脆弱。他最怕的一件事不是偶尔的睡眠不足，而是时间信号的前后矛盾。当你工作日每天6点半被闹钟叫醒，周末睡到11点甚至下午，你给身体发出的信号是这样的：周一到周五，光线在早上6点半进入眼睛，总调度室收到信号，开始校准全身细胞时钟。皮质醇在清晨升起，帮助你苏醒，体温开始爬升，消化系统准备好迎接早餐，免疫系统进入白天的工作状态。这套程序运行了5天。细胞记住了这个节奏，周六什么都变了，窗帘拉着，你睡到自然醒，光线推迟了4-5个小时才进入眼睛，总调度室收到混乱的信号。不知道现在是几点，全身细胞时钟开始漂移，皮质醇的分泌节律错位了，消化系统在该工作的时候还在休眠，在不该分泌胃酸的时候开始蠕动，免疫系统的昼夜切换时间点全部打乱。周日你试图再睡一次，时钟进一步漂移。周一闹钟在细胞时钟以为是凌晨3点的时候响起，你挣扎着起床，感觉比周五还要疲惫。这不是因为你懒，这是因为你的整座城市正在经历一场调度紊乱，每一个系统都在错误的时间点运行，每一个细胞都在时差的混乱里挣扎着工作。这就是社会性时差的真实面貌，而它对身体造成的损伤比你睡足了但时间点规律的熬夜在某些指标上更严重。先说最直接的一个，血糖调节。你的胰岛细胞有自己的生物钟，它决定了胰岛素在一天中不同时间点的分泌效率。正常节律下，胰岛素在早晨和中午的工作效率是最高的，这是因为我们的祖先在白天活动和进食，身体进化出了一套与之匹配的代谢时间表。到了夜晚，胰岛素的敏感性自然下降，身体切换到修复模式，不再期待大量的食物处理任务。当你的生物钟因为补觉而发生漂移，胰岛细胞的时间程序和真实时间之间产生了错位。你在生物钟认为是深夜的时候醒来吃早饭，胰岛素的分泌效率处于低谷。同样一碗粥，身体处理血糖的能力只有正常状态的一半甚至更低，血糖在血液里停留的时间更长，峰值更高，胰腺需要分泌更多的胰岛素来清理这场混乱。长期如此，胰岛素抵抗的风险会悄悄升高。哈佛医学院的一项研究追踪了长达10年，发现社会性时差每增加1个小时，代谢综合征的风险就上升 33%， 不是1次2次的影响，是每周循环的时差在细胞层面上积累出来的真实损伤。然后是心血管系统，你的心脏和血管也有自己的生物钟，它们决定了血压在一天中的变化节律。正常情况下，血压在清晨苏醒前会有一个自然的攀升过程，为即将到来的活动做准备，到下午达到适度的高峰，夜间睡眠时降到最低点，让血管和心肌得到休息。这个节律一旦被打乱，问题随之而来。欧洲心脏病学杂志发表的研究数据显示，社会性时差超过2小时的人群，心血管疾病的发病率比节律规律的人高出 11%。 听起来不多，但你要知道，这些人并没有做什么特别有害的事儿，他们只是在周末多睡了几个小时。这 11% 的额外风险完全来自于时间信号的混乱。更让人意外的是免疫系统，你的免疫细胞不是随机游荡的，它们按照昼夜节律进行有序的调度。白天免疫系统处于警戒状态，炎症响应更加灵敏，用来对付白天接触到的病原体。夜间睡眠期间，免疫系统切换到另一种模式，专注于产生记忆性免疫细胞，修复白天受到的细胞损伤，清理体内的衰老细胞。这2套模式需要按时切换。当生物钟紊乱，白天的炎症警戒模式和夜间的修复模式开始重叠和错位，慢性低度炎症悄悄升高，而夜间修复的质量却在下降。你感觉睡了很久，但那些应该在规律睡眠中完成的细胞修复工作，其实只完成了一部分。这正是那些周末狂睡12小时的人周一依然感觉疲惫不堪的真实原因，不是睡眠时间不够，而是睡眠的时间点错了。睡眠期间应该发生的事情没有按时发生。现在来说那个让人最不愿意接受的真相，补觉在生物学意义上是不存在的。很多人把睡眠想象成一个银行账户，平时透支，周末一次性存回来。这个比喻听起来很合理，但睡眠的运作机制完全不是这样的。睡眠的修复效果高度依赖时间窗口，生长激素的大量分泌集中在入睡后的最初几个深睡眠阶段。如果你是凌晨1点入睡，这个窗口大约在凌晨1点到3点之间。如果你因为时差紊乱3点才真正进入深睡眠，生长激素的分泌峰值依然会在你入睡后的相应时间出现。但问题是，到了早上光线进来，
皮质醇开始上升，深睡眠被提前打断，这些修复程序只完成了一半。你多睡的那几个小时，大部分是浅睡眠和 REM 睡眠，而不是深度的慢波睡眠。真正负责身体修复、免疫巩固、细胞自噬、清理工作的深睡眠阶段，并没有因为你睡了更长时间而等比例增加。你睡了12个小时，深度修复可能只有4个小时，剩下的8个小时只是身体在时差混乱里的低质量漂浮。宾夕法尼亚大学的睡眠研究者发现，1周的睡眠剥夺之后，认知功能的损伤可以用2天的充足睡眠部分恢复，但神经反应速度和注意力稳定性的全面恢复需要将近9天的规律睡眠，不是2天，是9天。而如果在这9天里继续出现社会性时差，恢复的时钟会不断被重置，损伤会持续积累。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觉得自己总是睡不够，无论睡多久都还是累，不是他们的睡眠需求异常，而是他们的生物钟从来没有得到过真正稳定的机会去完成该做的事。那么正确的做法是什么？首先要打破一个执念，不要试图用单次的长睡眠来弥补1周的亏空，这件事从生理上就做不到，而强行尝试只会加重时差，让下一周开始得更糟糕。真正有效的做法是缩小工作日和周末的睡眠时间差，这不是说周末不能多睡，而是把这个差距控制在1个小时以内。工作日6点半起床，周末7点半起，这是身体可以消化的范围，生物钟不会因此发生明显漂移。但如果周末睡到10点、11点，甚至下午，这个漂移会让接下来整整1周都处于时差的阴影里。如果工作日实在睡不够，有一个补救方式比长时间赖床更有效，那就是小睡。下午1点到3点之间是人体节律中自然存在的一个困倦低谷期，这个时间点的20到30分钟，小睡可以有效恢复认知功能和警觉性，同时不会干扰夜间的睡眠压力。关键是要控制时长，不超过30分钟，不在下午3点之后进行，超过这个时长或者这个时间点，小睡反而会压低夜间的睡眠驱动力，让你躺下去翻来覆去睡不着，形成新的恶性循环。其次是光线的管理，这是重置生物钟最直接的工具，也是最被低估的一个。清晨起床后尽快让自己暴露在自然光下，不需要直视阳光，只是站在窗边让光线进入眼睛，哪怕是阴天的散射光，也比室内灯光对生物钟的校准效果强10倍以上。这个动作会像是交叉上核，发出一个明确的信号，现在是白天，现在是这一天的起点，开始校准全身细胞时钟。早晨的这束光是生物钟的锚点，只要这个锚点稳定，其他的系统会自动围绕它排列。对应的，夜间要减少蓝光暴露，手机、平板、电脑屏幕发出的蓝光会抑制褪黑素的分泌，向大脑发出错误的现在是白天的信号。睡前90分钟开始调暗屏幕亮度，切换到暖色模式，能显著改善入睡速度和深睡眠的比例。这不是仪式感，这是在给生物钟提供准确的时间信息。第3件事是进食时间的规律性。很多人知道吃什么很重要，但不知道什么时候吃同样重要，甚至在某些代谢指标上更重要。你的消化系统、肝脏、胰腺都有自己的生物钟，而进食时间是校准这些外周时钟的最强信号之一。工作日按时吃早饭、午饭、晚饭，周末因为睡晚了，把早饭推到了下午，这个变化会让消化系统的时钟单独漂移，即便你的睡眠时间已经调整回来了，代谢时钟的紊乱还会持续几天才能重新同步。周末尽量维持与工作日接近的进食时间，哪怕睡晚了，也试着在正常的早饭时间吃点东西，哪怕只是一小份。这个动作给消化系统的时钟一个稳定的锚点，帮助它不随睡眠时间的漂移而同步漂移。还有一件事儿是关于周末补觉时最常见的一个错误，在床上醒着躺着，很多人周末8点就自然醒了，但觉得应该多睡，于是闭着眼睛在床上再躺2-3个小时，半睡半醒。这种状态在睡眠科学里有一个专门的名词，叫做强制睡眠，它的质量极差，几乎没有深睡眠，却会让身体接收到一个延迟的苏醒信号，让生物钟往后漂移2到3个小时。你没有真正休息到，却付出了生物钟错位的代价。如果自然醒了，最好的选择是起来。如果真的还很困，说明身体需要更多睡眠，那就在睡眠驱动力真实存在的状态下继续睡，而不是强迫自己躺在床上等待一个并不会真正到来的深度睡眠。最后说一件从长远来看最重要的事，很多人把睡眠问题归结于生活节奏太快，工作压力太大，没有办法改变。这个判断本身没有错，但它掩盖了一个事实，在睡眠时间总量受限的前提下，时间点的规律性比总量更能决定你的健康走向。换句话说，一个每天只睡6个小时但时间固定的人，和一个工作日睡5小时，周末睡12小时，但平均下来也是7小时的人，前者的代谢健康、心血管功能和免疫状态在长期数据上都显著好于后者。不是因为前者睡得多，是因为前者的身体每一天都在同一个时间起点开始运转，全身370亿个细胞的时钟始终协调同步，没有时差，没有混乱，系统运行在它最高效的状态里，规律比时长更重要。这句话不是在劝你牺牲睡眠，而是在告诉你，如果你只能改变一件事，改变睡眠时间的稳定性，比改变睡眠的总量对你的身体更有价值。周末的那12小时睡眠，表面上是在善待自己，实际上是在用一种温柔的方式，把身体每周送上一次跨时区的旅程，然后要求它在时差还没消除的时候，继续撑过下一周。你的身体不需要周末的狂睡，它需要的是每天早晨，在差不多相同的时间，
看到那束光，